大家好，即个今仔日吼，粉丝伫粉丝页内底，要来做一下直播测试，吼。粉丝很专业啦，很专业。我不会很专业，我很那个。人家写很专业，很专业。来，今仔来个试看吼，唱第一首歌曲，吼，好来唱，我咧叫你紫丁香子吼，来紫丁香。这是台语的。好来。转来吼。好。紫丁香啊，迄个是啥物人的人呀？啥物样的人呀？迄个是啥物样的人呀？紫丁香啊，迄个是啥物样的人呀？小姐，迄个是真美丽的小姐。青春的男儿总是会来呀，会来对伊表示有情，表示有情，表示有情，会来对伊呀表示有心，表示有情。小姐，你安尼，你唔免唱哦，我都袂记。伊中间有一个音乐，敢若较无共，怪怪。新一支啊？甲身体敢若无关嘞。紫丁香啊，迄个是真可爱的小姐。真可爱的小姐，迄个是真可爱的小姐。紫丁香啊，迄个是真可爱的小姐。真可爱的小姐，迄个是真可爱的小姐。英俊的男儿总是会来呀，会来对伊表示思慕，表示思慕，表示思慕，会来对伊呀表示有心，表示思慕。紫丁香啊，迄个是真多情的小姐。真多情的小姐，迄个是真多情的小姐。紫丁香啊，迄个是真多情的小姐。真多情的小姐，迄个是真多情的小姐。勇敢的男儿总是会来呀，会来对伊表示求爱，表示求爱，表示求爱，会来对伊呀表示真心，表示求爱。唱啊，离了那个顺的小姐讲免啦，好对不对？我讲这不是很专业啦，所以说不是很专业。伊这个台语的版甲国语的版无啥共款，而且伊个歌词的字拢差不多迄几字啊。啊，就毋是伊这是国语歌落去但是伊表示有情，表示有情，伊个造价嘛是无共款。无共款。哎呀，啊，字嘛是简想的简单。咱这我用粉专直播吼，但是吼无人啊，无人收到哦。因为这粉专，伊这有通知哦，我那奇怪怪。不要紧啦。粉专我们不因为我们不是很专业，但是我们来这边来测试一下。反正我们就让我们测试看看啦。有听到都有点回应啊，无听到无要紧啦，这个看重播。没关系，阮这是测试的，这样不是很专业的。后来今仔日安尼，咱安尼遮久拢无出来直播吼。第一摆就遮吼。咱伊个粉专这边来做一下直播。这安尼，足侪朋友安尼甲通知啊。我佫有甲搭迄落搬厝，迄落呢，搬厝启示呢。邀请搬家启示，是讲人个搬厝哦，应该送红包来就对，送礼来啊。莫讲啊，莫讲。咱来办道请伊对吧？对啊。对。安尼继续吼。继续我试一摆，搁测试一下，测试一下。你看那找一寡有诶无诶，不是很专业，但是也是
蛮好的了哈。来介绍这首歌曲，介绍这歌曲，原来是咱较早吼，咱文艺先生的歌曲。感谢你。文艺先生的歌曲叫做《少年的我》哈。这条敢有国语哈，好像也有嘞。敢若有款哦。花是无限清芳，秋天的月是无限清凉。少年的我是无限的快乐，美丽小姑娘在哪里？春天的花的风春满开，秋天的月的风秋明亮。少年的我只有今日快乐。美丽小姑娘在哪里？无几个亲像月娘，但美丽爱像花香。少年的我无打拼，怎会予伊快乐欢喜？春天的花是无限清芳，秋天的月是无限清凉。少年的我是无限的快乐，美丽小姑娘在哪里？讲实在，这条歌是我头一摆唱。是哦。对。哎呦，我太老了。无几个亲像月娘，甘美的爱像花香。少年的我无打拼，怎会予伊快乐欢喜？春天的花的风春满开，秋天的月的风秋明亮。少年的我只有今日快乐，美丽的小姑娘在哪里？啊，你无看我等下。在这里。在哪里还要猜猜？老姑娘在这里。老姑娘。是啊，虽然是姑娘，我以前是姑娘，我只是现在比较老而已，还是姑娘。我跟你讲，啊，啥？心地少年上要紧啊！那有的人话呢，不过少年吼是少年啊，莫幼稚就好啦。哦，对啦，人唔通幼稚就好。哦，这嘛讲这模样。哦，咱人较早人讲少年人吼，拢是较幼稚啦，啊，老岁仔人拢经历太多事情，所以经验较多。袂啦，无安尼啦吼，我做只18姑娘看嘛。吼，迄40年前是要安怎做啦？无足忝诶。做18看卖啦，18姑娘。来18姑娘吼，来开始18姑娘，来。18姑娘啊，一蕊花，一蕊花，面貌优秀真迷人，真迷人。红红的嘴唇可爱呀，可爱呀，粉红的嘴皮，粉红嘴皮。一蕊花，一蕊花。18姑娘一蕊花，一蕊花。世间的男人拢想伊，拢想伊。无一个少年伊无爱呀，伊无爱；有一个老人有
18姑娘有无？18姑娘啊，一蕊花，一蕊花，美丽青春好年华，好年华。姑娘若年大，唔通老也唔通老，老来老去，老来老去变阿婆。18姑娘，一蕊花，一蕊花。啥物拢会使大，唔好体材伤大伊。你会大，体材变得大啦。啊，这不要紧啦，对吧？咱人哦，快乐就好，吼，人生哦，看这个是啊，身体健康就好啦。身体健康就好，吼，安尼今仔日咱来测试较才就好，好吧？哈，好啊。已经18姑娘拢做啊，吼，啊对，啊目前拢无人礼拜哦，可能拢想无着，毋是安尼想无着，因为咱头一届测试吼，毋知影讲安那谁收不收得到，才收不收得到。安尼吼，好，安尼无较才对。哦，安尼谢谢大家。啊，若有大家有看到人，你著按一个赞，然后按一个订阅，反映一下，打个字反映一下。嘿，啊，毋才知影讲，我这个测试这很专业哦。没有很专业的，说很专业我是不专业。很专业的不专业。不专业。OK， 拜拜，好，谢谢大家了哈。啊，好，我们就结束了哈。好，结束哈。